今年是中国共产党百年华诞，在这个特殊的历史时刻，我仅代表九三学社20万名社员，向伟大的中国共产党致以崇高敬意和诚挚祝福，祝福中国共产党永葆青春和活力，祝福中国共产党领导的中国特色社会主义事业蒸蒸日上。中国共产党诞生于100年前风雨飘摇的旧中国，它的诞生深刻改变了中国人民和中华民族的前途和命运。经过百年筚路蓝缕、艰苦奋斗，党团结带领中国人民实现了从站起来、富起来到强起来的历史性飞跃。创造了人类社会发展史上惊天动地的发展奇迹，使中华民族焕发出新的蓬勃生机。回顾历史，九三学社从孕育诞生到发展进步，无不凝聚着中国共产党人的亲切关怀、热情指导和鼎力相助。抗日战争后期，九三学社在中国共产党的鼓励和指引下建立，走上民主革命道路。新中国成立前夕，九三学社响应五一口号，参与协商建国。76年来，九三学社始终与中国共产党团结奋斗，风雨同舟，从一个不足百人的学术性政团，发展成为一个拥有20万社员的中国特色社会主义参政党。我们始终坚持围绕中心、服务大局，就国家经济社会发展中的一系列重大问题积极建言献策，先后围绕三峡工程建设、三江源保护、黄河流域高质量发展、草原生态恢复、创新型国家建设、脱贫攻坚和乡村振兴等重大问题建言。特别是在非典、汶川地震、新冠疫情等非常时刻，我们坚定地同党想在一起、站在一起、干在一起，同舟共济、肝胆相照，谱写了多党合作的新篇章。中国共产党的百年奋斗史为我们积累了宝贵的历史经验和精神财富。中国共产党的执政地位是历史和人民的选择。正是由于中国共产党通过艰难探索马克思主义同中国革命相结合的道路，团结带领中国人民浴血奋战、艰苦奋斗，我们的祖国才迎来了伟大复兴的光明前景。统一战线是党的事业取得胜利的重要法宝。新时代参政党履职尽责，大有可为。中国特色社会主义事业越是向前推进，就越需要壮大共同奋斗的力量，就越需要发挥新型政党制度优势和重视统一战线工作。自觉接受中国共产党领导，走中国特色社会主义政治发展道路，是九三学社最正确的历史选择。最根本的政治原则，也是不断向前发展、有所作为的政治保证。没有中国共产党，就没有九三学社的今天，也不会有九三学社的明天。奋斗创造历史，实干成就未来。站在200个100年奋斗目标的历史交汇期，九三学社将以习近平新时代中国特色社会主义思想为指导，在中国共产党的坚强领导下，为实现中华民族伟大复兴的中国梦，不忘初心，不懈奋斗。